你会发现我们的脚在出第一步四分之三的时候还是第一步的动作，但是我们的膝盖已经发生变化了，对吗？因为在比如说我用佛形规律来举例子，我们的第一步就是无啊，第二步啊，第三步是，对吗？就这三步 one 啊 two one 啊 two，第一步的拍值占四分之三拍，对吗？所以 one 这里是一二三四分之三拍。第二步的啊，我们是第四个小，就是第四个四分之一是啊一个四分之一。五六七八的时候是第三步，所以是五六七八完成这 one 啊去的动作。但是呢，一二我们的膝盖是往下的，可是到了三的时候。三四的三我们已经开始往上了，所以各位老师要留意的是，很多小朋友跳三轮他会这么跳 one a two one a two one a two， 对吗？所以你要告诉孩子，你要让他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所以是一二三就已经上升了。到四的时候是第二步的动作，脚的动作四，然后五六七八的时候五六是向下，六向下，七八往上，完成一个小时的动作。所以很多孩子们会怎么做呢？他在三的时候，膝盖仍然还在下面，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所以你要让他明白，我们的 bounce 是永远不会变的。所以我经常会，那个陈星宇来问，我经常会让他们检验自己跳舞对不对。陈星宇，你就一直不停地做那个对对着老师，你就不停地去做 bounce 这个动作，就一直做一二三四五六，不用就一遍就好，就一二三四五六七八 six seven eight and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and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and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 是不是就一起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的膝盖要检验自己到底 bounce 对不对，你可以找一个同学一直不停地在做 1,2,3,4,5,6,7,8,1,2,3,4 来检验自己， OK， 好，谢谢，先回去。